那我们今天跟各位介绍另外这一种考虑到相关性的分析方式，我们把它称为这个实名共讯息法。我们上次在提到这个同条性，它实际上是考虑到两个，比如说两个 channel 好了，就是两个通道，它这个讯号的一个频率成分的相似性。那当然，这个跟我们先前提到这个所谓 correlation 也有一个非常鲜明的一个差别，因为 correlation 是留在时间域上做相关性，那 coherence 是完全取决于它的一个频率域上的一个成分做相关性。那我们今天要介绍的一个方式是，有没有是 combine 这两个不同的 domain，就是同时我们考量到这个时间的一些变动，同时也考量到它频率成分上的一个变动，来做一个所谓相关性的评估。这是第一件事情，就是我们今天想要整合这个时间跟频率的一个概念。那第二个当然是说，因为我们先前有提到 correlation 跟 coherence 这两种分析方式，实际上都是属于一种线性的一种分析方式。OK，那当然，因为我们知道 brain 的，像我们说 brain 或者是像 EMG 这种相关的一些生理讯号，往往这些生理讯号的变化其实不会是一个线性关系，就它没有那么单纯，它不会是随着时间的增加而做一个简单的变动，它是一个我们称作非线性 （nonlinear） 的一个变动关系。那在这样的一个假设前提下，其实 correlation 或是 coherence 这两种计算方式，实际上都只 measure 到它线性成分的一个相关性，那等于说我们没有办法去完整的去 measure 这个所谓两个生理讯号，特别是两个非线性的生理讯号之间的一个关系。那这也是我们今天要谈的这个方式所希望克服的一个问题。好，那刚刚进来的同学就请你先去 download 一下这个档案。所以我们今天跟各位提到的，其实还是留在相关性这个领域。那当然，我们上礼拜有跟各位讲到说，其实相关性里面分为 coupling 跟 causality analysis。但是，我想在这个学期里面，因为我后来评估了一下，可能用到 causality 的同学只占非常少数啊，所以这一部分我想这个学期可能就不会提。那我们今天一样是停留在 coupling 里面，但是在讲完了 correlation、covariance 跟 coherence 之后，今天希望跟各位介绍的是，其实已经套用到了我们先前提到的一个 time frequency analysis 的一个概念。特别针对是小波转换这一部分，就是我们加入了小波转换 wavelet transformation 的这样概念，进入到我们这个相关性分析里面。也就是说，我们其实可以整合时间跟频率的讯息来做一个这个相似性、相关性的一个分析。好，所以今天内容我们其实本来要讲很多，但是我想这个礼拜让大家轻松一点了，我们就锁在这个主题上，就是关于这个。我们中文叫做时频共讯息法，英文其实称作 time frequency，然后 cross mutual information，mutual information 中文就叫做交互讯息啦。那这个 mutual information 实际上就好像我们听到相关性可以用 correlation 去算一样，mutual information 也是在评估两个 variable 之间的一个所拥有的一个共同讯息的成分啦。那反过来说，其实它们有多么相似这件事情啊。所以这个是一种我们说可以同时评估线性跟非线性成分的一种。相关性的计算方式称作 mutual information。所以，如果你单纯去查 mutual information 这个词，其实会出现非常非常多的文章。这个方式其实在非常非常早几年，很早之前就已经开始 develop 出来。所以，这个大家可以去 search 一下这个词。那当然，因为我说我们今天想要涵盖的是 time 跟 frequency 的一个 information，所以其实我们把小波转换都在前面。所以，这整个方式在2008年我们提出之后，其实我们把它称作 time frequency cross mutual information。那有时候我们会缩写，一样是字首缩写，称作 TFCMI 这样子。好，那今天讲完它的基本的一个演算概念之后，其实很快我们就会举一个例子，就是上礼拜所提到这个 continuous 的这个 contraction 跟这个 single 的，就是我们说 ankle dorsiflexion single 的 contraction 的那个例子，我们会举后面这一个，等于说它是一个trial design，就是我们需要去切 epoch 这种例子来试试看。我们用 TFCMI 去算，以及用 coherence 去算出来的结果，它们之间的一个关系又会是什么？好，所以我们先进入今天的第一个主题，就是关于这个时频共讯息法的一个基本概念。好，所以刚刚已经提到，它今天要 overcome 的目的就是这三件事情。那当然，我们要去实现它的第一个，怎么样去整合频率跟时间？我们等于说要找一个方式，它可以同时保留时间的讯息，又能够同时保留频率的讯息。那很明显，传统的一个 continuous FFT 是做不到，因为它是对整个时间段去做积分或 summation，所以等于说它把整个时间讯息给通通的考虑进来，就变它变成是你失去了时间 detail 的一个 information。
那当然我们之前也提过这个所谓 Showtime Fourier Transform， 就是它可以去设定这个 window 的长短来调控这个时间的解析度，来达到我们可以在特定的一个时间区段内去计算这个时间区段内的一个频率成分。当然这是一种解决的方式，但是当然我们说在比较近代的方式里面，其实已经有人提出所谓的小波转换。小波转换的好在于说，刚刚我们所提到的这个 temporal resolution 跟 frequency resolution 上，它是做一个 adaptive， 它是做一个就是自适性的一个调整。也就是说，当我们今天在低频讯号变动比较慢的时候，我就把 window 开得比较长，因为它不会在短时间内做变动。我在高频的时候，我就把 window 开得比较短，来换取这个 frequency resolution 的一个 trade off， 就是。所以在这边其实我们所套用的方式也是透过小波转换的方式。小波转换，那特别我们上次有提过说，这个小波转换其实要选择所谓小波基底，就是你要用哪一种类型。我们上次有提到说有 Morley Wavelet， 也有一个像墨西哥帽的一个小波，那其实还有很多像是用在 Discrete Wavelet 上，有什么 Hard Wavelet 之类的。那当然在我们今天这个议题里面，其实我们所使用的小波就是大家最常听到这个 Morley Wavelet， Morley Wavelet。所以第一步其实在这个怎么样去萃取出频率跟时间的一个成分，其实我们是透过这个 Morley Wavelet 为基底的一个小波转换，来得到它的这个 time frequency 的一个 map， 就是我们先前看到那个一个好像 image 一样，我们横轴摆的是一个 time， 那我们纵轴摆的是 frequency， 那它的颜色或是我们说它的这个纵轴，其实代表就是它在特定时间上特定一个频率下的一个强度。 OK， 那我们先透过这一点来得到这个所谓的 time frequency map这样的概念。那第二件事情，我们刚刚提到说这个相关性的计算方式，我们现在已经换成说用这个 mutual information。 那先前你会发现不论是 correlation 或是 coherence， 它实际上都是我们说针对特定一个时间点或针对特定一个频率成分，我们去做一个就是 x 这个 variable 跟 y 这个 variable， 假设有两个 variable之间的一个差异性，就是我们去做一个点对点的一个运算。那在这个所谓 mutual information 的世界里面，它换了一种方式，我们去考虑的是所谓的几率分布。当我今天拿到两个变数的时候，我去考虑第一个变数的一个这个所谓几率函数的图形，后面跟各位做介绍。那我也去考虑第二个几率函数的分布图形，我去考量这两个变数的几率函数分布图形是相似还是不相似。那这样的好处是说，实际上它就是一个 nonlinear， 因为我们看的是 distribution， 我们不是看特定一个时间点或是特定一个这个频率并上面的一个表现量，所以这个是等一下跟各位介绍的一个东西。那当然我们最后就会把这个名称称作是一个视频共讯系吧。好，我们先看第一个步骤，就是我们提到这个怎么去计算这个所谓的 time frequency 的一个 power 或是 map。 就是假设我们今天以这个假设我们以 EEG 为例好了，我们现在手上假设有32个 channel， 所以你可以看到我现在的这个图轴的画法是说，我下面是一个 sample point， 也就是说我今天假设我这个每一段讯号的长度都是假设500个 point 就好，不管它到底实际上是几秒钟，假设是500个 data point 或500个 sample point， 所以它长像这样。那总共假设我有32个 channel， 那我可以把它一字排开画成像这个样子。那我们先锁定其中几个，比如说我们就看中间的跟这个 motor 相关的，像 C1, C3, CZ, C4 跟 C6， 这个当然就在我们说 center 这个位置上。那我们之前说过，其实你每一条 signal， 每一条这个随时间变化 signal， 我们都可以送到这个小波转换里面去，得到它的这个 wavelet coefficient， 那或者我们说可以得到刚刚所提到这个 time frequency map。所以你会发现说，其实每一个比如说 C1 这个 channel 的讯号，当我要透过这个 Morley Wavelet 转换之后，其实你就可以得到它的一个 time frequency map。 所谓 time frequency map 就像我刚刚说，它的横轴，我的横轴的长度一样是1到500，就是我总共有500个 sample point。 那我的纵轴，我现在这个 map 这个假如它是 2D 的话，这个纵轴实际上代表是这个 frequency band。 所以假设我现在只锁定在比如说16到25，大家如果还记得我们现在 call 了这个 Morley Wavelet 的 function 里面，实际上我们会 input 其中一个引数，就是你要看哪一个 frequency band。 假设我现在输入的是16到25，那它所回传的就会是一个这样的一个矩阵，这个矩阵的大小应该会是，假设16到25我们的 frequency resolution 是1的话，那理论上应该这边会有9个
九个 row， 就是16 17 18 19 20 21 22 23 24 25， 总共有九个 row。OK， 那我们在 column 上当然就是会有500个 column， 因为我们有500个 sample point， 所以理论上每一条这个一乘上500的一个时间的一个讯号，我们这样都可以得到一个像这个情况下16到25赫兹，以一赫兹当做是这个 frequency resolution 的话，我们应该会得到一个9乘500的这样的一个矩阵。OK， 那当然因为假设我们现在举例里面我们只锁在这五个讯号上，五个 channel 上的话，其实你当然每一个 channel 你都会得到一张属于它的一个 time frequency map， 这个是没有问题，就是我们经过先前这个 wavelet 计算。这边大家可能慢慢开始要把你们先前所学到一些东西做一些延展，就是我们现在介绍的时候可能是针对单一 channel， 针对单一事件，但是我们现在慢慢的会把这个实际的一些情况考虑进来，所以以这个 case 来说，理论上你有32个 channel 应该就会有32张这个 time frequency map。 那再来，如果说今天这个1乘500只是我所说的，假设我刚刚说它其实是我们这个事件其实 repeat 了很多次，假设我这个我刚刚说这个 encode dose deflection 这个事件我 repeat， 比如说 repeat 60次，那我应该每一次假设长度都是500个 sample point 的话，我其实每一个 channel 会有60条1乘500的一个 signal。反过来就是说，其实在计算上除了每个 channel 会得到它自己的一个 time frequency map 之外，其实每一个 trial 或每一个 epoch 也都应该会得到一张 map， 所以这个 map 的数量其实就会很可怕，就是你除了这个30个 channel 之外，你还要再乘上你今天的 trial 数，比如说你有60个 trial， 那就应该是32乘上60等于192张这样的一个 map， 这样的一个情况。好，哦，应该不止哦，32乘60，哦，不止，好，就是会有很多的 map。 好，那假设我们先看单一一个 trial 就好，就是说如果我们现在这边就真的只有32个 map， 那接下来我们要做的下一件事情是，因为实际上我们要去计算 mutual information， 它最终你还是要 input 就是曲线给它，就是时间序列变动的一个曲线给它，所以实际上我们接下来要做的事情是我们把这个 map 转换成一个所谓的 average 的 power。 那这个 average power 的概念很简单，就是我去对这个 frequency 的这个维度上我做一个 average， 做一个 average， 所以原本这边是一个9乘500的矩阵，实际上我最后都会得到一个1乘500，这个1乘500来源就是因为我对9就是对 frequency 的这个 row 的这个维度我去做一个 average， 等于说你是打 mean， 然后这个 frequency map， 然后对第一个维度去做一个 average 的动作。所以最后经过这样的转换，我们会从一个原始的一个time frequency 的一个time series 的一个讯号上，透过小波转换，最后得到是在特定频段上随着时间上的这个power 的变化，随着时间上的一个 power 的变化，所以可以得到说 OK， 比如说像这个例子告诉你说，可能这个 C1 的这个16到25是我们一般常说的 beta band 嘛， beta band 变动可能会降，那可能 C1 在一开始变动不明显，但最后才有一个比较明显的 peak， 就是你会以这样的方式去诠释它。OK， 所以这个步骤实际上它的关键当然就是在于我们刚刚提的第一步，你怎么样去 apply， 就是去将这个我们说的 Molay Wavelet 这样的一个 transformation 套用到我们的每一个 signal 上。那这个是我们先前讲过的式子，就是说其实这个式子就是我们之前提到一个 convolution， 就是说我们把我们原始的讯号，假设我们今天 XI 就代表一个 channel， 比如说 X1 就是第一个 channel， X2 就是第二个 channel，那每一个 channel 的讯号实际上我都可以去乘上，这就是我们说的一个小波的基底嘛。那我们之前说过，其实我们在说什么时候不同的小波，就是在改变这个 function 嘛。那这个 function 以我们现在这个例子来说，其实它是 Molay Wavelet， 那这个特定一种 wavelet 它的公式早就被大家定义好，所以大家其实只要把你的参数套用进去就行。那举个例子来说，假设我今天想要解析出这个时间序列讯号它在特定一个 band， 假设我举的例子是比如说20Hz 这一个 band 上面它的一个 power 变化，或是我们说这个 wavelet 系数上的变化，这是两件同样的事情。情况到底怎么样的话，其实很简单，就是你去对一个拥有 20Hz 这样一个振荡频率的小波去做一个 convolution， 就是把你原始讯号去对这一个小波去做一个 convolution。 那这个小波如果你把它仔细来看，它其实它的写法里面就是会 depend on 这个 f 跟 t， t 当然就是指我们时间变动，因为小波其实还是保留了它这个时间的概念。那当然 f 就是我们刚刚提到的，当我今天设这个
它的中央频率是在20的时候，其实就把 F 代成20。那我所界定出来的一个小波实际上就是以20Hz 来当做一个振荡频率这样子。那我们只要透过这样的方式就能够将原始的讯号跟这样20Hz 的一个这个小波做一个 convolution， 其实我们就能够得到这个特定讯号在这一个我们说 20Hz 这个上面一个 power 变动。那当然因为今天我们好奇的是一个 map， 就是比如说它16到25，所以这样的过程其实是它依序去更新它的这一个 frequency 的一个位置，你会依序去得到每一个 raw 的一个数值。那当然 average 出来就是我们最后的这一个 average 的一个 power sequence。好，这个是第一步。那当然 wavelet 的这个推导跟详细介绍我们在先前已经介绍过，所以这边我只是再把公式带一下。那第二步，当我们把这一个 average 的这个特定频带 average 的这个 power 给算出来之后，我们就会用这个每一条的这一个特定频带的 power 去做所谓的相关性计算。那当然我们这边在用的这个相关性计算就不是像之前所说的 correlation， 你当然要在这个后面接把它变成什么 TF correlation 也没有什么不行的，就是你把 mutual information 的这个算法换成这种 correlation 也可以。那当然在这边我们是为了要秉持我们刚刚所说它的一个特性，就是交互讯息法实际上它是可以同时去 measure 它的一个线性跟非线性的关系的，所以我们实际上是套用 mutual information 这样的概念。那 mutual information 实际上在计算上它的概念其实会跟两个东西有关系，你可以从 entropy 的角度去看，你也可以去从所谓这个 probability 的 density function 去看，这两件事情都能够去解释所谓的 mutual information。假设我们今天要从 entropy 是上面我们提到这个 h 这个式子了，那这个 entropy 的概念讲它中文叫做乱度嘛，就是你一个说穿就是一条时间序列的讯号它所拥有的一个资讯量，就像我们现在提到的概念说今天一个讯号如果它的 covariance 就是我应该说它的 variance 一个讯号的 variance 如果很低的话，就是它不怎么变动的话，其实我们认为这个讯号没有 contain 什么有用的 information。那同样的道理，我们有时候会去评估这个讯号的 entropy， 就是它的乱度，或者我们说生理讯号的乱度。假设今天这个生理讯号，就像我之前说这个心跳讯号，如果它就是一条平的线，那你可能就会认为说这个生理讯号没有任何乱度，因为它的任何一个时间点都可以去预测它，就是都等于零，就是没有乱度。那什么样的讯号乱度最大？当然就是我们说 random variable。如果今天是个杂讯就是你没有办法去 predict 它会怎么做一个震荡。这才叫杂讯嘛。如果说你可以 predict 它，就比较做的是一个混乱的讯号。好，假设今天我有两个通道讯号，比如说我现在用成 f 来表示，因为这个我现在换成 f 不用 x， 原因是因为我们先前已经经过这个 average power 的动作，所以我现在把它转换成在特定频带上特定一个 selective band 上的一个讯号，所以我用大 f 来表示。那假设我今天有一条通道的这个 average power 我们称作 fi，另外一个通道称作 FJ， 就是我把下标换成 J。 我有这两个通道，那实际上我们要去算他们的一个这个共同讯息法的概念，其实就是我用各自的乱度相加之后去减掉他们共有的一个乱度。这个是在以乱度 entropy 的一个概念去定义这个 mutual information 是这么做出来。那当然这个在计算上其实也跟你会发现这个其实也跟这个 P 我们说其实它就是一个 probability density function 有关系了。所以其实这个东西我们会把它改写成下面这个式子，因为实际上我们在运算上我们是去执行这个公式了，不是去算上面这个，所以你可以先看下面这个东西怎么去算。下面这个东西其实我们定义了两个不同的东西，你会发现当我们单纯写一个 P of 特定一个 FI 的时候，就是只说针对我们刚刚说特定一个 I 通道这一个 average power我去算它的这个所谓的 probability density function。 那当我写逗点就是 fi 逗点 fj 的时候，代表的是所谓的共同，刚刚这个叫几率密度函数嘛，那我们现在指的是共同，就是 joint probability density function， 这是指 fi 跟 fj 之间的一个共同几率密度函数。你现在听不懂没关系，因为等一下就有一个例子。那各位只是先记得说我们要去算这个 mutual information， 其实它的概念很简单，只要你能够把任意两个 channel他们各自的 PDF， 有时候我们会简称为 PDF， 那上面这个我们就简称为 JPDF。 我们只要能够去算出他们各自的 PDF 以及它的 JPDF， 实际上这只是做一个以二为底一个 log 的运算，在乘上这个做一个 summation，
就这么简单。所以问题只回到，如果你今天要去算 mutual information， 你能不能够先有效的去计算每一个 channel 的 PDF 以及它的 JPDF， 这是我们要问的一个问题。好，那先回答各位一个问题是说，先前我们在算任何一个相关性的这个量测量的时候，我们都会说它的一个 range 在哪里嘛？比如说 correlation 是介于负一到一之间，就是负相关到正相关。coherence 实际上它只有介于0到1之间，0到1之间就代表0就是频率上没有任何相关性，1是这个就是 identical 的一个讯号，这样一个情况。那在 mutual information 里面一样的，当我们说这个它的数值其实是只有一个下限，就是它只有0到多少，它没有一个上限啊。这个下限实际上就是0。当这个 mutual information 等于0的时候，其实我们会说这两个变数完全没有关系。为什么我说它没有关系？因为其实这两个变数，当两个变数完全是独立的情况下，我们才会得到 mutual information 是等于零。大家虽然目前还不知道 PDF 跟 JPDF 怎么去算，不过大家应该学过基本几率，就是我们说当两个独立的事件，我们要去算两个独立事件的这个共同几率、共同的发生几率的时候，实际上可以怎么算？很简单，就是当我说假设 FI 跟 FJ 是两个独立的变数，实际上我算他们的 join 的 PDF 实际上就会等于他们各自的 PDF 做一个相乘。这个举个最简单的例，就是我们上次讲到，然后我们说我今天左手有个两面的铜板，我的右手有一个六面的骰子。我现在问你说，当这个我等一下掷出的这个铜板为正面，且这个骰子掷出是4点的时候，这个几率有多少？大家都会算很简单，就是二分之一乘上六分之一。为什么？因为骰子跟铜板之间其实是完全是 independent 的。这个我出现正反面跟你出现是1到6的哪一个面是完全没有关系的。所以这个概念很简单，假设今天这件事情真的成立了，那你就会发现上面这个分子其实就等于分母嘛。那一旦分子等于分母，其实它们就变成1。对于 log 任何一个为底的数， log 多少1，答案只有一个，就是0嘛。就是我们说像这个例子 log 在问说是到底这个底数的几次方会等于这个我们说后面这个数字，所以以这个例子来说就是2的几次方会等于 1， 答案就是0嘛，就是2的0次方会等于，所以这个最后怎么算，这个 term always 都是0，所以你这个不管怎么乘都还是0，你再怎么 summation 每一项都是0，那当然就是没有什么好算的，那当然最后出来的 mutual information 就是等于0。那反过来说，当我们今天两个这个讯号是一模一样的时候，这个 mutual information 就会是一个非零的数，但是它没有一个上限，它不会说等于1就代表是完全一样，因为这个是 depend on 它本身的一个这个 entropy， 或者我们说它的一个 probability density function 的数值，所以它并没有 normalize 到0跟1之间。 OK， 好，那 MI 的基本数值分布的范围有了之后，我们就来看一下到底这个 probability density function 跟 joint probability density function 到底是什么东西，然后怎么去算它。好，我们举一个简单的例子，这个我们常会说就是我们可以去算所谓的这个数值的分布图，像右边这张图可能多多少少有一些人看过，当然你们可能横轴上代表的是某个意思，比如说我们最常看到就是不同年龄层比如说运动量的一个运动每日运动的分钟数好了，我们可以画成类似像这样一个 profile， 比如说假设最年轻的是从20岁开始，最多是到60岁开始，当然不见得是一个 Gaussian distribution， 这个例子是一个 Gaussian 的分布。那假设啦20岁到60岁，那假设我中间每比如说这个每5岁我就切一个病，就是我们说每5岁我就统计一次，所以我可能第一个病算是20到25岁，第二个病我算的是26到30岁，第三个病是31岁到这个35岁，以此类推一直到最后的这个56岁到60岁。所以我会在横轴上我会有很多个病，就是我们说很多的病的中文是什么，就是一段一段这种感觉。那接下来我在纵轴上我去 count 的其实就是它的，比如说以刚刚那个例子来说就是分钟数，那我就会知道说20到25岁的人他们平均每天运动可能是10分钟，那可能到30-40岁已经意识到自己是中年危机，所以他们可以增加自己的运动量，可能到这个每一天可以运动到一个半小时，就是90分钟。那可能到年老之后他体力又不支，所以他要回复到可能就是30-40分钟。
以此类推这样一个概念。所以这个分布图其实各位一定都看过，但是对于一个我们给定一个所谓 time series 来说，我们怎么去算它的这个PDF？ 那这个最简单的概念，其实对于一个离散的情况下来说，其实我们就可以直接用 map 里面计算 histogram 的这个方式来看。因为我们现在说过，这个 histogram 概念就很简单。当我今天有一个，比如说以这个例子来说，它是一个一万个点的，就是一乘一万的一个 factor 好了。一万个点里面，我可以去统计到底。假设说我知道这个数值分布是在负一跟一之间，我可以去统计说负一跟一之间，如果我切成100个 bin， 就是我切100段好了，每一段出现的这个字数有多少，我可以去 count 一下。那这个我就知道说实际上这个讯号曲线它会是什么样的一个几率分布。所谓几率分布的概念，就是我要去回答特定一个数值它所出现的几率有多少，这叫做 probability density 嘛，就是每一个事件它出现的几率有多少。所以以这个例子来说，你会发现最后得到这个图形其实告诉我们说，这个出现零的几率或是靠近零的这个几率其实比其他来说都特别大。 OK， 那当然 PDF 有一个很重要的特性，各位过去在学几率或统计的时候一定有学过，就是我们说这个假设你把所有事件的几率给加总起来，最后应该等于多少，应该等于1。就假设说好像骰子一样的道理嘛，我们说骰子有六面，出现1的几率是六分之一，出现2的机会也是六分之一，一直到出现6的机会还是六分之一，所以通常 total 去把它 summation 起来，整个骰子所有事件出现几率就是1，这样一个概念。所以这个用 histogram 所计算出来的这个 probability density function 去 estimate 这个 probability density function 实际上也拥有一样的特性，如果我把每一个bin的几率给加总起来，最后数值应该也是等于1，这样的概念。好，这是基本的一个 PDF 概念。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怎么去做到用 histogram， 就是一个分布的直方图来估算特定一个讯号这个 PDF 怎么去做。下面这段 code 实际上我是已经把它写在今天这个资料夹里面的 example， 这个是 PDF 才对，我是写在这个 PDF 里面，这个就是 example.pdf 这个档案里面。好，那我们等一下再打开来 run 看。那这边实际上就是它的结果跟它的程式嘛，核心的程式嘛。你们看到我们第一件在做的事情是，我先去 random 的去产生一个讯号。那这个我先有说过说，如果你用的是 rand 这个 function， 它代表是你所 generate 出来的这一个乱数分布的这个矩阵，或者我们说这个 factor， 像这个 case 来说，它就是一个一乘一万的一个 factor。如果你是用 RAND， 代表的是我所 generate 出来的这个一乘一万的这个 factor 里面任何一个点的数值，它在0跟1之间的出现几率是 equal 的，是 uniform 的，也就是没有特别哪一个数值出现几率是一样大，没有哪一个出现的数值是特别大，其实都是全部一样大，这个我们称作 uniform distribution。 那你在 random 后面加上一个 n 的时候，我就说过这个 n 代表是一个 normal distribution。 那 normal distribution 就是我们常说到这个高斯分布。那高斯分布的概念就是它是以零，它是一个 zero mean， 然后 univariant 就是它是这个 variant 会等于一的一个情况，所以它是以零为中心，然后会这样做左右的一个中型分布。那实际上理论上来说，如果我先用 random n 这样的一个指令的时候，我所 generate 出来这个一乘一万这个 factor，如果我去算它 PDF， 应该理论上就会很像一个高斯分布嘛，这样的一个情况。好，所以我们先 generate 出这样的一个一乘一万讯号，我们要对它来做一个PDF 的一个估算。我们第一件事情，我们要先去决定我们今天到底要把这个bin，就是我们刚刚说这个横轴，我到底是要切多细，是要20到25岁为一个bin，还是说我要每一岁就一个bin，就是20是一个bin，21是一个bin，这样的一个情况。那这个当然就是用这个程式码来决定。那我们的写法很简单，我去取这个 signal 的最小值，就是 min 括号 signal， 我也去取这个 signal 的最大值。然后我说过这个 link space 这个 function 实际上是在你给定的第一个数值跟第二个数值之间去切等分啦，就是看你要等分成多少份。那我现在最后这个数值我 key 100，就是说我在这个 minima 的数值跟 maxima 的数值间我等分成100份。
好，那我以这个等分为100分的这个，我称作是 beam center， 就是 beam 实际上是有个宽度嘛，比如说我们刚刚说20到25岁它的宽度就是5，那这个 beam 的中央在哪里？就在23岁嘛，就是23为中央，然后我左右加减2一样道，所以我们现在其实在估算这一行 link space 所得到的其实都是这个 beam center， 就是我所知道是个中央，那我的 beam width 多宽？冰会很简单，就是任何一个冰山的到下一个连续的冰山的中间的距离，就是我们说的这一个冰位是吗？好，那再来，当我有了这个冰山的，我也有这个我要去 estimate 这个 PDF 这个函数之后，你其实可以很简单的用 Maven 里面这个 code， 就是我们之前其实有稍微试过，在算那个心跳那一个 demo 里面，其实我们用过它 HIST histogram， 第一个引数放入你要去 estimate 这一个讯号参数。讯号这个 variable， 那第二个就放上这个第二个数值是你可放可不放，你如果不放它预设好像切成10个 bin 吧，那你也可以放单纯的一个数值，比如说100，那它也会自动的在就是做这件事情，它会自动帮你把这个最大最小时间切成100等份，它也会做这件事情，那你也可以像现在一样就是放，其实这个会是一个 factor 嘛，就是应该是一个1乘100一个 factor， 因为我们在最小跟最大值之间等分了100份，所以它应该是1乘100一个 factor。我也可以像这样放入一个 factor。那这个分别代表不同的意思。我刚刚说当你不 key, 就是等分为10等份。当你 key 一个数值就代表你把这个中间等分为多少这样的一个数值。当你输入一个 factor 的时候表示我直接去 assign 这个 bin center。所以它直接去按照这个 bin center 的方式去 count。到底这个 signal 里面的每一个点是落在这些 bin center 上面的一个次数有多少，就落在这个特定一个 bin 的次数有多少，那你要记得因为这个算出来是一个次数，比如说我刚刚算出来可能假设我们不要说100个点，假设说今天有10个点好了，假设今天的数值我们说11个点好了，就是分布在负5到5之间，那假设我都是以整数 为一个单位，就是负5、负4、负3、负2、负1一直到5嘛，所以总共有11个点，那这个它怎么去看到它其实也很简单，就是当我们这个讯号里面出现了，比如说我出现负 3.1， 它就会去看它到底离刚刚所说哪一个 bin center 最近，比如说负 3.1 很明显应该是离负3最近，所以它就会 assign 到负3那个 bin 上面，它就会加一次，就是我多看了一次，接下来下一个时间点数字进来，比如说它这就是负的2.1， 那我就会进入到负2那个 bin， 所以它这个在做事情其实就好像我们在跑一个后回圈一样，我一个一个时间点去判定它是属于哪一个 bin。 那反过来说以这个几率概念讲，就是我去判定每一个时间点所出现数值是属于哪一个事件，我去累加它，我去依序的 count 它，那最后我就可以知道说每一个事件出现的几率。那不要忘记刚刚所说这件事情， PDF 它的这个 always 要成立的一件事情，就是所有事件的几率加总要等于1，所有事件几率加总等于，所以其实我们做一件事情，就是我们把最后这个 count 的数值去除以我们所拥有的点数。以这个例子来说，就是假设我们一个最极端的情况，就是我刚刚切100等份，但假设所有数值都落在特定一个 bin 上，那应该就有99个 bin 实际上都是0，只有一个 bin 的数值会被 count 到10000次。那我就说诶，这个事件出现的几率是10000，这样很奇怪，因为我们说是几率一定都介于0跟1之间嘛，所以我们最后一定会去除以一个你 total 有的点数，这才叫它的几率嘛，就是 total 有的事件数，然后我掷骰子掷了10次，到1出现几次，2出现几次，3出现几次，我们去算这个 total 总共有的一个事件数。好，所以这个事情就是我们最后得到这个 PDF 实际上就是用这个 count 出来的数值，我们去除以这个 total 拥有的点数，就是我们 total 拥有一个量测值这样的一个概念。好，所以最后这个长条图怎么画出来，就是你当然可以用 plot 就会画成一个曲线了。那当然如果我们想要看的比较像我们之前说长条图的话，你就用 bar 这个指令，一样你就输入一个 x 轴坐标跟 y 轴坐标，它一样可以画出这样一个结果。好，我们看一下这个 code， 稍微 run 一下，我们开启就是刚刚说这个 example PDF， 先到我们今天资料夹里，好，开启这个 example PDF。 那这边当然刚刚那个写法是我直接把它写死了，那边是我把它写的比较参数化一点，就是
bin number 我也写在上面，这个 single lens 我也写在上面，所以我依序去 generate 这个 render n 是用这个 single lens， 然后这个我刚才切这个 link space 的时候，我是用 bin number 来取代刚刚的100，那其实写法是一模一样，只是我刚刚是写的明确一点。所以这个如果你直接去 run 它，你得到的结果就应该是刚刚所说的这个长条图。那你会发现，当然一样，因为它是 random generate， 所以你每一次去跑它画出来的图应该稍微会有点不一样啊，它不会每次都看的 exactly the same， 但是它的整体分布应该其实就是一个很类似像我们说一个以零为平均值的一个左右对称的中型分布。那我刚刚说这个 bar 你当然可以改成，如果你习惯看 plot， 你就把刚刚那个 bar 改成 plot， 那这个当然画出来就是变成是这个一个曲线图嘛。那当然这个可能就比较没有那种几率每个事件出现的那个感觉了，所以我们是习惯上在画 PDF 的时候可能会习惯用 bar。 那另外一个是假设你想试试看，我刚刚说这个是我用 normal distribution 的一个Random generator 去 generate 出来讯号，假设我今天真的把它换成 random， 就是我不要 n 好了。刚刚各位说过，当你用 rnd 这个指令，应该是产生出这个0到1之间几率分布是 uniform 是一样的一个变数嘛？所以当我把刚刚那个 n 丢掉，现在改成 rnd 的时候，你再 run 一次，你看出现的这个 pdf 长得像这样。它告诉你说，其实每个在0跟1之间，其实每个事件出现几率是差不多。是差不多，那当然这个因为是 random generator 还是有一点点差，所以你可以多按几次，它就是一个比较像是一个平的 uniform， 我们称作是一个 uniform 的一个 distribution。 好，到这种问题就是针对我们要怎么去算这个 PDF， 这边怎么又写成 joint， 就是注解你可以稍微改一下。好，这种问题，这个是我们透过 histogram 的方式，我们可以去估算一下每一个这个讯号，或者我们说这个 variable 的一个每一个事件或每一个数值的一个出现几率。好，这是 PDF， 这概念还算简单。那我们现在要知道另外一个问题，那怎么去算 joint， 就是共同的一个 PDF 或是一个共同的几率密度函数。那这件事情当然共同就比刚刚复杂一点，刚刚我们在问的问题只是说在这个时间讯号里面出现0的几率是多少，出现1的几率是多少，我们当然在问这种问题。但就你的 PDF 在问的问题就是你要同时考虑两个事件，假设我今天有第一个事件跟第二个事件，就第一个变数跟第二个变数，然后问你的是当第一个变数等于某一个数值的时候，且第二个事件第二个变数又等于某个数值的时候，它们的几率会是多少，就是它会是一个 joint 共同的关系。我现在知道好像刚刚所说的这个铜板值正面且骰子4的这样的一个几率是多少，这个我们称作是joint 的一个几率密度函数。那这个 code 在写的时候就会稍微复杂一点点，所以我没有把它贴上，直接写在这个里面，等一下我们看一下。那大家先记得一个概念是，我们刚刚在 PDF 里面的一个分布，实际上它会是一个就是你存那个 PDF 这个数值的时候，它其实是一个一乘上你的 bin number。比如说我先切成100个 bin 的话，实际上这个 PDF 应该会是一个1乘100的 factor， 分别代表每一个 bin 它这个出现的几率是多少，所以它是一个1乘100的 factor。 但各位要记得，如果你今天是一个 JPDF 的话，实际上它变成一个矩阵的形式，你要变成是一个刚刚是1乘100，你可能会变成现在就会变成是一个100乘100的一个矩阵，因为它分别要代表是在第一个维度上，就第一个变数上它等于特定一个 bin 的时候，另外第二个变数它也等于某一个特定 bin 的时候的一个数值，所以它会是一个我们说是一个以刚刚例子就是 bin number 等于100，它是一个100乘100的一个矩阵。那我们先看这个结果图，你可以看到假设我现在第一个轴，像我现在右手边这个轴，它其实代表是 single one， 看能放大一点，这个轴如果我现在代表是一个 single one，那假设我在 generate 这个 signal 的时候，我其实是用刚刚所说的 random n， 就是它是一个 normal distribution 的一个 random generator， 我得到这个 signal 1。 那我在 signal 2上我用其实是 random rnd， 就是它是一个 uniform 的一个 distribution。 好，我现在两个变数，那现在这个怎么去看它，就是很简单，我现在要知道是当这个 signal 1等于0，且假设我现在看的是这两个的交叉点，就是当 signal 1
看我有没有办法画上去，好像不行啊。就是当我们看说，当 Singleton 1的数值等于零，且 Singleton 2的数值也等于零的时候，它的几率分布多少？那就是这两个一个交点嘛。所以这个 map 实际上就是我也可以去看，比如说 Singleton 1等于负二，而 Singleton 2等于零的几率又会是多少？所以它必须用一个二维矩阵来描述 join 的一个情况，就是当第一个是等于多少，第二个等于多少这样的一个情况。所以我们称作是一个 JPDF 的一个 map。一个 map， 那它的 size 应该就是你的 bin numbers 上 bin number 这样。好，那以这个 case 来看，因为我刚刚说我的第一个讯号实际上是一个normal distribution， 所以你会看到它，如果你从这个方向上去看它，你从你们现在右手边这样去看它，它其实应该本身就是一个高斯分布嘛。但是如果你从这个 signal two 的这个方向上去看它的话，你会发现其实这边的高度应该是齐头式的相等，就是我们刚刚说它是一个 uniform distribution。所以这概念有趣，就是当你在看一个三维物体，就像我们现在说，你可以去转它，你可以转它。那我们等一下看到那个结果，我们先看一下这个程式码怎么写。所以现在请各位开启就是 example， 然后底线 jpdf 这个档案。好，那这边一样，我实际上是先把这个 bin number 先设好。那这边因为它是它的维度比较大，所以我想说不要让上次我们画那个 mesh 好像太密集的时候它会偶骂码成一片，所以我把 bin number 下降到50就好，就是只切成50等份，等于说我将一个比如说0到1的事件我把它切成50等份，或者像刚刚说负3到3之间我切成50等份这样一个概念。好，那这边的 single length 我一样是设为1万，那我分别去 generate 两条不同的讯号，就是 single 1跟 single 2，一个 Singleton 1就是我刚刚说我是用 normal distribution， 那 Singleton 2我实际上是用 random， 就是它是一个 uniform distribution， 如果你会搞不清楚的话，你可以在后面加上注解，这叫 normal distribution。 好，那下面这个呢，实际上它就是一个我们说的这个 uniform distribution。 所以以后当人家问你说请问某一个函数的几率分布是长什么样子，这时候不要怀疑，他问你就是说在这个函数或这个 variable 里面，它这个数值每一个数值这个出现几率或者出现几率这个分布会是一个什么样的情况，想知道是不是出现任何一个数字的几率都是一样的，那就是 uniform distribution。 还是说我们在大体做一些统计假设的时候，你常会听到说比如说我们要用 t-test， 我们要用 two sample t-test， 一定要假设我们这个两组的量测量一定要各自都是一个 Gaussian distribution，也就是说假设一组叫做 normal group， 一个叫做 patient group， 我们一定会希望他们的这个数值的量测量是应该都是聚集在特定的一个数值上，比如说这个 control 它的这个比如说它的一个运动能力，好，我们希望它是在一个比如说20附近做震荡，那 patient 上面我们希望它可能只有在5附近做震荡，那当这两个本身都是这个震荡的一个几率函数都是一个Gaussian distribution 的时候，我们就可以拿来做用 t-test 去做他们的一个mean value 上的一个差距。所以这个 distribution 的概念或许以前你可能不太清楚，但是现在希望透过这个例子你可以稍微去知道我们一直在讲 distribution 到底指什么，其实就是指说这个特定一个讯号它的特定一些数值的出现几率应该是长像什么样子。好，所以我们现在 generate 出来这个第一个讯号是一个 normal distribution， 第二个是一个 random， 是一个 uniform 的一个 random distribution。 好，那接下来我们就要来算这个 JPDF。 那这个 JPDF 其实我们第一件事情我们还是要先决定 bin center， 还是要决定 bin center， 所以这一行跟刚刚那个写法是一样，但是我这一次不是针对特定一个讯号最大最小值，我是针对全部，你看我现在后面放的是冒号嘛，所以等于说我同时考虑这两个这个数值的大小。我们先把我们预设的这个变数贴上去，就贴到这里好。好，再做一次，像这样，那你就会得到说，现在这边有一个 signal， 它就是一个二乘一万的一个我们说 matrix 啊。那第一个row 所存放的数值，理论上应该就是我们说它是一个normal distribution 的一个 random variable。 那这个数值的震荡我们刚刚已经看过了，当我们在前一个例子里面我 key 一个 random n 的时候，你会发现它的数值范围上大概就是在
可能大部分都是在负三跟三中间嘛。那所以你其实可以预写到说这个数值范围应该都在负三跟三中间。但第二个，如果我刚刚说我是用这个 random 这个函数，所以它其实 random generate 出来这个数值范其实介于0到1之间，然后是一个 uniform 的一个出现几率，所以它的数值都在0跟1之间，所以长像这样。好，那当我在算这个 min 跟 max 的时候，你发现我是这样打，我是打了一个冒号上去嘛，我刚刚这么做，像这样，所以我其实是一口气看这个，我们说冒号是指说它把这个矩阵里面所有元素都考虑进来，所以我是去考虑这个2乘1万这个所有里面数值最小值是多少。哎，我没有删掉，没按到这个。你看它这个算出来，大概最小是负 3.96， 那最大呢？理论上应该可能也是 3.96 左右，啊 ，3.89， 啊，还不错。这个是我们用这样的方式，所以你才会发现说我们最后那个图啊，最后这个图实际上为什么那个我们在切这个病的时候，不管哪一个维度，不管哪一个维度其实都是介于大概负3点多，这个其实也是啊，只是这个轴被拉得比较长，这个大概也是3点多这样的情况。好，我们再继续往下看，那接下来我们再又去按照刚刚所说这个 min 跟 max 呢，我们去砍一个这个等分的动作，那刚刚没有贴给大家看，我们现在看这个例子。比如说我现在把它贴上去，我现在已经知道我的 minima 是大概负 3.96 了，我多按几次好了，拉上来一点。这个 minima 我刚刚已经说是负 3.96， maxima 是 3.89 左右，所以我在用这个 function linspace 这个 function 应该就会在从小到大中间去等分成我要的 bin number， 现在是50，等分成50等分，所以现在这个 bin center 这个 vector 你看它是一个1乘50的一个 vector， 那里面所储存的数值应该就从小到大，从负的 3.96 就刚刚所说的 maxima 啊 minima 一直慢慢的等分，就是慢慢的累加，一直到我刚刚所说最大值就是 3.894 了，这个是 linspace 这个方程在帮各位做的事情。好，所以这个就是我们所决定出来的一个等分好的一个 bin center。 好，我们再往下看，那接下来我要去算这个 JPDF 的时候就要有点技巧了。你看我先宣告一下JPDF 这个矩阵，实际上我们先宣告出它就是一个，我们刚刚说切50等分的病的话，就是50乘50的一个矩阵，所以我先宣告它是一个50乘50的零矩阵，就是 bin number 乘上 bin number 的一个零矩阵，这是第16行在做的事情。那接下来我就要去跑，我要去跑一个 for loop， 这个 for loop 实际上是我从，我刚刚说这两条讯号都是拥有10000个点的讯号，那我就是从第一个点开始一直扫描到最后第10000个点，我去看当第一个点等于多少的时候，应该说在特定一个点，比如说我们先看第一个时间点的话，第一个 signal 1它等于多少，然后在这个当下第二个 signal 会等于多少，我们去 count 这样的一个情况。比如说每一次，假设最极端的例子就是每一次 count 下来，在任何一个时间点上，这一万个数值都 always 就是 signal 1都会属于第一个 bin， signal 2都会属于第十个 bin，那我们所得到的这个 JPDF 应该就是在10这个位置上会有最高的一个几率分布，所以这个其实就在看这件事情，就是我们会去跑个 for 回圈，从1到 signal length 这边当然是 assign 成10000，所以我们现在 for i 等于1到10000。那接下来我在这边做的事情就是我要去决定针对 signal 1来说，在特定的这个时间点上，你看我现在写法是1.i，i 就是指时间点，所以我针对第一个 row 的第 i 个点，等于说第一个 signal 的第二个时间点，我去看看它是属于哪一个 bin。 那你要怎么去决定它属于哪个 bin？ 其实最简单的做法就是你拿刚刚我们已经算好这个 bin center， 我直接去减掉这个 signal， 就是特定这个数值嘛。那最简单的道理就是我拿我现在要看这么多 bin center， 我去减掉特定一个数值，减完之后我才去看谁的差距最小，就是谁的数值最小，就知道它应该是离这个 bin 最靠近嘛。OK， 所以我在做的事情其实就是减掉之后，那当然我们不考虑正负值，就是它是 3.1 跟它是 2.9 其实都是属于3这个病，因为它是多正 0.1 或是少就是变成负 0.1， 其实意思上是一模一样的，所以其实我们会取一个 ABS， 我们先减掉之后取一个 ABS， 就是取一个绝对值，接下来我再去问它说 minima 在哪里。那 min 这个 function 实际上它会回传两个数值吗？如果各位忘记的话，我们再看一下，那你去 help 一下 min， 你会发现 min 实际上可以回传两个数值，这个它可以回传 y 跟 i， y 当然代表是它的
minimal failure， 就是假设我刚刚说我是一个1乘50的这个 bin center 这样的一个 factor， 去减掉特定一个数值，那当然最后得到一个差值应该就是1乘50一个差值嘛，分别代表这1乘50的 bin center 跟我所给定的这个特定时间点的数值是分别差多少。那如果我用 minima 这个function 的话，你就会发现它第一回传数值告诉你说这50个数值里面最小的数值是多少，这是第一个回传数值。那第二个，我们其实不好奇它最小的数值多少，我好奇的是它到底离谁最近这件事情，因为我要决定它要 assign 给哪一个 bin 嘛。所以第二个 output 数就是告诉你它的 index 发生这个最小值的这个 bin 到底是落在哪一个 index 上，这是第二个 output 所回传的一个 information。 所以我们其实在用的时候，你会发现我在写的时候，我前面都写 dummy 就是反正就是废物或是不用的东西了。那我其实要的都是第二个，我想要知道说现在特定这个时间点上，这个 signal one 的这个特定时间点上数值会被分配到哪一个 bin。 OK， 这是我想要知道的。所以同样的，我也去对这个 signal two 就第二个如果去做一模一样的事情，所以我可以得到 signal one bin 跟 signal two bin。 接下来我就把刚刚这个 JPF 这个矩阵原本是零矩阵这个位置特定的这一个就是 signal one 的 bin 跟 signal two 的这个 bin 去加一，因为我说它等于它原本的数值加一，所以我是在累加。如果它先前已经加到二，那我就会再把它多加上一，这样的概念。所以这个东西实际上我们在做的事情，就是我们一直在去评判说，到底在特定一个时间点上 ，single one 是属于哪一个事件 ，single two 是属于哪一个事件。我把它们交集在一起，以矩阵的形式表示出来，那这就是一个 join 的这个 probability density function 的一个概念。OK， 同样的 ，even 是 joined 的 PDF， 最后它也要follow 刚刚所说的那个概念，就是你所有事件的机遇加总还是要等于一，所以我们最后一样会把这个所有 JPDF 的数值去除以一万，就是除以我们 total 所拥有的这个时间点的一个数目，那这样才能确保说最后的这个 JPDF summation 起来会等于一这样的一个情况。那最后就是把它 plot 出来。那当然现在 case 是因为它是一个，我们说它其实是一个 2D 的 map， 那 2D 的 map 实际上我们可以用一个 surface， 这个 surface 来表，就像我们之前在画那个time frequency map 一样到。好，所以我们看一下这个如果 run 出来长像这样，放大，好，来看得到。那这边的话当然就是我刚刚说的这个，如果你从，假设我们现在从这个 single one 的方向去看它，就是我把它转到像我现在这样，我转到 single one 的方向，你看 single one 方向，你看我就知道它其实告诉你说 single one 本身其实就是一个 normal distribution。 那我现在把它转到 single two 的方向，像这样，你就会知道它其实是一个在0跟1之间，0跟1之间 uniform 分布的一个 variable 这样的一个情况。那当然这两个整合起来其实就像这样，那我们也会从这样的方式去看它。如果我们今天不要看三维，我们从就是我们之前说 XY 这个 plan 去看它，你可以知道说实际上到底什么样的一个几率出现的，到底什么样的一个事件，什么样的一个共同事件出现几率最高，很明确都是在第一个 signal， 我们说第一个 signal 是 normal distribution， 当第一个 signal 都为零的时候，这个不管 signal 2等于多少，就是零到之间多少，其他出现几率都差不多，因为当然原因就在于 signal 2是一个uniform 的 distribution。 好，所以有的时候啊，你甚至会听到一个比较特别的词，就是你会听到说，如果你已经知道了像这样的一个 map， 就是 joined probability density function， 你可不可以去算 PDF？ 可以。你有时候会听到一个所谓的 marginal PDF， marginal PDF 就是我对特定一个方向做加总，特定一个方向做加总就可以得到这个没有被加总那一个 variable 的数值。举个例子来说，这个如果你现在对 single two 这个维度做加总，会发生什么事情？其实得到就会是 single one 的 PDF。假设我这么做，好，假设我现在对我刚刚说我们最后算出来这个 map JPDF 是一个，在这里嘛，是一个50乘50的一个矩阵。如果我现在对它的第二个维度，就是我把这个我说第二个变数的一个影响给加总起来，我用 JPDF， 我对第二个维度做 summation，
我其实可以把它称作是 PDF1， 就它实际上是第一个变数的 PDF， 我们画画看就知道，像这样。我们先把它上起来啊。那这个时候如果我在做刚刚一样的动作，就是我用 bar 这个指令我去画 bin center， 但是我现在丢的是 PDF1， 会发生什么事情？跟它长的其实就是一个 normal distribution。就告诉你说，其实我们有的时候在，当然这个没有那么细，因为我们刚刚切100份，这个只有切50等份，所以这个中间会有一些间隔了。那这就告诉你说，实际上我们有时候提到 margin， 或是当我们有 join 的 probability density function 的时候，其实我们可以去估算特定一个 variable 的一个几率分布，就是你对你不要那一些 variable 去做一个 summation， 那你剩下的那个没有被你 sum 到的那个维度，其实就是你要看的它的 PDF。 OK。啊，这个比较像题外话。好，所以大家不要忘记，就是这两个概念，这两个概念其实对于数值分析，就是 PDF 跟 JPDF， 其实对于数值分析、统计分析，其实都有很重要的一个意义在里面。希望大家看过今天的例子之后，可以稍微对它有一些比较具体的一些概念。所以这个是我们刚刚提到一个 marginal probability density function， 就是如果你从特定一个方向，或是你把它做个 summation 的话。那实际上所得到的就是各自变数的一个 PDF。 好，在这个 section 结束之前呢，给各位看一个最后的总结，就是说这个 TFCMI 它完整流程应该长什么样子。所以理论上来说，前面我们刚刚说过，我们透过这个 Molly Wafer Transformation 之后，其实我们可以得到每一个 channel 在特定名单上的一个 average 的 power， 这个是 C 这个位置。那透过我们刚刚说的 mutual information， 其实你可以去计算每一个 channel 两两之间的一个关系，两两之间的关系。那这个实际上我们会形成一个 map， 这个我们称作 TFCMI map。 这个 map 的大小会是多少？这大小其实会是你的 channel 数的 square， 也就是说它会是一个，比如说你现在有32个 channel， 它就会是32乘上32的一个 map。 那任意一个位置代表什么意思？代表就是比如说你现在选择的是比如说第五个 row， 第十个 column，就代表是第五个 channel 跟第十个 channel 之间的关系。所以按照这样概念来看，其实你会发现就跟我们之前说一样，你反过来就是你看50.5到10跟去看10.5，其实在 TFCMI 数值会是一模一样，就是他们也是一个对称矩阵，就是没有先后的一个问题啦。所以这矩阵其实就分别的陈列出任意一个 channel 之间的一个 mutual information， 或者我们说它的一个 TFCMI 这样的一个相关性。那当然在如果在依据的世界上，其实我们还可以透过一个这个 Topo Plot 的一个画法，这个可能在有念过依据 paper 的人应该多多少都有看过这样的一个图形，就是我们称作 Topo， 就是一个表面的拓扑图这样的一个画法。那等一下也会稍微跟各位介绍一下这怎么去画。你可以把它呈现出来说，在每一个 channel 上它的一个相关性会是长什么样子。好，所以到目前为止是 TFCMI 的一个简单的流程跟它会运用到一些概念，发生什么问题？